大家好，我是鹿晗。一个人走到终点，不小心回到起点，一个新的世界，此刻我才发现，时间没有绝对。金色里的声音，霓虹灯的倒影，冷风里向你靠近，绿色气息相遇。时间停了，那些故事不用再说了。Oh no， 一夜长大之后的我，还有一句没说的抱歉要说。